下次你打我会把那个像你这样录下来。你找不到。一定，我只是不要录而已，什么找不到？你找不到，还那么笨。只是不想跟你录而已，好不好？不然你就在那边哇哇叫。赶快录，拜托。你少来啦！你要录了，我要上传FB。有这么累啊？我题目就是有这么累吗？对吧？错，你爸爸顶点的不好好的，在那里。好可怜哦，累死。